他说啊，他要像一个战士一样，他要倒在舞台上，他要一辈子都唱歌。心肝拢有迄音符在跳，我这个台语我听，那要无去啊嘞。一年岁出就要放火，你要叫当兵，爱就到关上拍鼓啊，你才当听，知无？爸爸的梦是我灌在我的心上，他希望我能够继承他的歌唱事业，他未达到的目标，他都希望我能够帮他完成。偏偏对你钟情。说实在，很不想被训练，除了需要每天训练的时间要出现之外，那我都会自己很安静的躲起来这样。7岁，妈妈就分开了，父亲就离开这个家庭，爸爸离弃我的那种感觉一直留在我的心中，一直到长大。哭泪这首歌变成真的，爸爸，你以前怎么写这种歌给我唱，唱到我变孤儿。爸爸说，不管是好场也是歹场，咱拢一定爱认真唱。只要有人听，咱拢一定爱认真唱。我偷看阿爸心酸。